所以说你还不确定你适不适合跑队员计程车，你想要来尝试看看呢？我建议是用兼职的角度先来看，要不然就是先租车，看你适不适合这个行业，而不要觉得我跑队员计程车就可以赚到钱，我就一昧的要买一台车。其实这样成本太高，你突然跑1个月，你觉得你没有兴趣，或者是说你觉得不适合你的话，其实那个成本超级高的。你要卖掉车子，其实挂上多元计程车的车牌，那你这台车价也瞬间少了1半以上。真的。所以说不要随意的去下一个决定，或者是你想要做某一些行业的话，你可以去问身边的朋友。如果没有身边的朋友，私讯我来告诉你。